你们三个联合起来捉弄我。我干嘛要关心你啊？少主啊，我们郡主生你气了呢。这什么东西啊？这个是一件披风。好漂亮的披风。我试试看。还给我。哦，原来是郡主的披风。对不起对不起。少主啊，这披风呢确实是我们郡主的。这啊可是我们郡主一针一线亲手绣的。他可是要送给……乖，闭嘴。既然是郡主亲手缝的，那当然是送给我的了，谢谢啦。谁说我要送给你的？不是送给我的，那你要送给谁啊？我是要送给那个义父。我想想看啊，我知道了，是要送给那个骊姬。呸，不要送给他。既不是义父，也不是骊姬，我知道了。你知道了？那你说说，我要送给谁的？既然不是送给我，那也不是义父，也不是骊姬，那你一定是要送给那个哈密奎。我怎么可能送给哈密奎？我缝了半天，我干嘛送给哈密奎啊？这就奇怪了，不是送给义父，不送给骊姬，那除了哈密奎还有谁呢？你一定是要送给哈密奎的，我这就去告诉他。喂，你回来。我当然是要送给你的，我干嘛要送给哈密奎嘛？说了半天，原来是要送给我的，那谢谢啦。我现在谁也不送了。不送了？不会吧，你缝得那么辛苦，刚才不是说要送给我，怎么这回又说不送了？这到底是为什么呀？哎呀，少主，我们郡主啊还在气你刚才捉弄他呢。哎呀，少主，郡主生气了，这下看你怎么收场。我不是故意要捉弄你的，因为我好久没有看到郡主，想看看你到底关不关心我，是不是心里想着我。你光想知道我心里有没有你，是不是想着你，一点都不为我着想。你怎么了？自从你打仗回来，我们好几天都没见了，你也不说来看看我，就连你的奶娘秋姨你也不看，你太过分了。郡主，这你可误会我了，我奉义父之命要扫平西岐，所以我就日夜不停地操练兵士，每天和兵士混在一块儿，我已经好几天没有歇息了，连睡觉的时间都没了，还怪我？真的吗？当然是真的，郡主，少主整天都在操练兵马呀，一直都没有歇息，他已经好几天没有回房睡觉了。是的是的，郡主，我刚才呢去找少主的时候，他还在跟那些士兵训话呢，不过他一听说是你要找他，他立马就赶过来见你了。对啊。真的？那我错怪你了。你就会怪我，现在知道事情了吧？好，既然要送给我，那我就披上。又怎么了？我给你披上。太好了太好了，少主跟郡主总算没事了，这真是太妙了。你不要拉我干嘛。郡主啊，你是不是也帮我做一件披风啊？我为什么要帮你做披风啊？你这么胖。不，这郡主都帮少主做了，你不应该也帮我做披风吗？我跟你有什么关系啊？人家少主和郡主可是相爱的，他们啊很快就要成为夫妻了。喂，不许胡说。珍珠这次绝对没有胡说，因为义父已经答应了。真的？
义父说，只要我扫平西岐，就答应让我们两个立刻成亲。真的？嗯。恭喜少主，恭喜郡主，奴婢要讨赏。我也要，我也要。给你一掌，给你一掌，八字还没一撇呢。去去去！哎，不过少主啊，郡主说的也没错，这口说无凭的。你有没有什么信物给我们郡主啊？我，有。这块玉佩送给你。这是你的传家之宝，怎么送给我呢？就是因为是我的传家之宝，才更应该送给你。你送我披风，我就应该还你玉佩。但是，龙哥，这个玉佩你可是从小一直戴在身上的。是，我记得小时候你看到这个玉佩的时候，你说你很喜欢，要我送给你。当时我就说，玉佩送给你可以，不过将来你一定要当我的娘子。那时候你告诉我，我说，谁稀罕当你的娘子，不给算了。那现在你收了我的玉佩，你是不是愿意嫁给我当我的娘子呢？芙蓉，答应我，嫁给我好吗？我愿意，当然愿意。您吃点东西吧，夫人。哎呀，走开！哎呀，夫人息怒。本夫人今天心情不好，别来烦我。夫人息怒。夫人，您可糟蹋了好东西啊！小的听说，这西岐生产白果，小的冒了生命危险才给夫人弄了一些白果。小的将它跟梨子、药草熬成了一锅美容养颜汤，献给夫人。可是夫人，您把它全给洒了。好了，知道你是好心，给你记功，起来吧。谢夫人。夫人，您是因为何事而烦恼啊？说给小的听听，小的也好给您出出主意啊。这件事情说起来真是气死人了。谁敢惹咱们夫人生气呀？莫非是狼主？当然是他。你不知道，这个老糊涂，他是想要把王位传给姬龙。要将王位传给姬龙，这是为什么呀？为什么？你去问他呀。要把王位传给少主，那我就应该好好巴结少主才行啊。这将来，夫人，夫人轻点啊。想什么呢？夫人，我什么都没想。夫人，您快点松手吧。夫人，哈密奎，我可警告你啊，别跟我玩什么虚的阴谋诡计，你知道我会怎么对付你的。夫人息怒啊，夫人息怒啊，小的对您的忠心日月可见呐。夫人，小的发誓，如果小的敢背叛你，就让小的天打雷劈，死无全尸，任人践踏。好了，算你还识相，起来吧。谢夫人。哈密奎在，你别忘了，是你告诉我
基隆长得越来越像一个人。是啊，夫人，难道你没有发现吗？起初我并没有在意，可是自从你说了以后，我就细细观察，确实越来越像他。嗯。所以怎么样？所以狼蛛要把王位传给基隆，我这心里还真的不踏实。当然会不踏实啊，夫人。夫人，您想，如果这个基隆真的是他的亲人，那对夫人您是大大的不利呀。既然如此，那你还不快想想办法？想想看，怎么样大王才不把王位传给基隆？好，想。哎，有了！这么快就有主意了？有了，夫人，听说狼主要将郡主嫁给基隆。哼，这我当然知道，而且郡主对他有说有笑，两人情投意合，结为夫妻也是早晚的事儿。哎呀，就是这样，所以夫人，咱们必须阻止郡主嫁给基隆。阻止郡主嫁给基隆？对，不但是阻止，而且咱们还必须要把基隆的身世给挖出来。如果基隆真的是他的后代，那咱们到时候就得斩草除根，免得日后春风吹又生。哎呀，高明，夫人高明啊。哈米奎，在。为了本夫人的将来，这件事儿你可得费心了。属下遵命。什么？这基隆居然长得跟姬昌相似？是啊，我跟公豹第一眼见到他的时候就觉得很眼熟，不知道在哪儿见过。后来公豹说他跟姬昌有几分相似，而且都姓姬。可是他不是黑土狼主的儿子吗？他是狼主的义子。这么说，这基隆真的有可能跟姬昌有关？公豹也是这么说的。大王曾经说狼主要灭了平城，而且姬昌的哥哥全家都被杀光了，所以姬昌特别想报仇，是被大王阻止下才把平城送给了狼主，所以狼主对大王是感恩在心。不错，大王确实这么说过，只不过这狼主没有理由去赡养姬昌的子孙后代啊。这姬隆姓姬确实挺蹊跷的。姐姐，如果他真是姬昌的亲人，那可就糟了。你想，当初姜子牙的阵法就是被姬隆所破，这么说来，这个人的武功可是相当厉害，万一他真和西岐有什么关系，对我们朝歌可是大大的不利呀。公豹呢？公豹还留在黑土，那个离姬好像对公豹有意思，而且那个离姬对姬隆有敌意，所以公豹留下来看看能不能利用离姬找出姬隆的身世。那个女人对公豹有意思？那可不行，我现在去找她。回来干什么去？姐姐，那个女人要勾引公豹，我当然是要灭了她了。不这么冲动行吗？难道你不知道那离姬的笑里藏刀很厉害？你又不是人家的对手，如果这么贸然前去，岂不是灰头土脸？再说了，这黑土部落正在联合我们攻打西岐，你要是真的把人家给杀了，黑土转过脸来对付我们朝歌，你让我怎么跟大王交代？可是姐姐，他对公豹……难道你还信不过公豹？二
太姐，你既然这么爱公豹，你要相信他呀。再说公豹也说过，他只是想要利用那个女人找出姬龙的身世。你放心，他心里只有你的，不会被那个女人勾引走的。你们说的都是真的吗？真的。现在你还要冲动去杀人吗？姐姐。哦，大姐，那我们现在该怎么办呢？是啊，姐姐，我们是不是可以去协助公豹？你们先别着急，这也是我们的猜测而已。况且，玉庆刚刚不是说了吗？这黑徒的离姬对着姬龙好像也有敌意。如果这姬龙真的与西岐有关，那离姬他们肯定容不下他。既然这样的话，那我们就静观其变好了。对了，玉庆，既然公豹已经去查姬龙的身世，那你就去协助公豹，有什么消息立马回来通知我。好的，大姐。什么？师叔，二公子他说的都是真的吗？不错，当我爹听到姬龙这个名字的时候，我爹当时说跟我叔父孩子的名字一模一样，当时也吓了我一跳。这天下居然有这么巧的事情。二公子，也许无巧不成书，他就是你的堂兄呢。这个不太可能，因为我爹说我堂兄是在厨房被发现的，发现的时候他已经死了，这就是我一直没有想明白的地方。看来这事我得好好的把他查个水落石出才行。是啊，如果说姬龙和侯爷二公子真的是有关系的话，那我们一定要想办法让他认祖归宗。话是没错，可是我们该怎么查呢？这丞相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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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回来了。屠青孙，我之前让你查的事情查得怎么样了？丞相，我偷听到一个消息，那个姬龙并不是桓木端的孩子。什么？并不是桓木端的孩子？不错，听说是桓木端捡来的孤儿。啊，捡来的？丞相，那这么说他真的有可能就是我的堂兄。什么？二公子，你是说那姬龙是你叔父的儿子啊？我觉得他真的和你有点像。要是他是孤儿的话，这件事很有可能就是真的。而且我听侯爷也说，小孩都会惨死在他们手中，这也是我想不明白的地方。这个姬龙的名字跟二公子的堂兄居然也是一模一样的，而且他的长相跟侯爷也太相似了吧。所以那我们一定要查个水落石出，要不然的话那就是自己人打自己人。对啊。师叔，你放心吧，这件事情就交给我去查吧。交给你去查？哪吒，你不是跟他们打过照面了吗？你怎么能混进去？你怎么能去查呢？哎，那我们大家都跟他们打过照面了，那到底应该谁去查呀？师父我也去。可是师父啊，就像您说的，我们大家都跟他们打过照面，这得找个生面孔。是啊，那丞相，这里只有我一个人没跟他们打过照面，让我去吧。不行，萧天玄，要查这件事情必须深入敌营，你的个性暴躁会坏事。可是我想这事一定有办法的，只是当前首要的任务就是要侯爷把所有事情都告诉我们，要不然我们在这里商量也都是白商量的。参见夫人。
免礼。来，俊。好漂亮的玉佩呀，能否借我看看呢？你怎么来了？珍珠，怎么不禀报我一声啊？奴婢刚想禀报郡主，说夫人她来了，可是夫人不让我说。不错，是我不让她禀报的。郡主，咱们都是一家人，何必禀报来禀报去呀？而且我看郡主呆呆地望着这块玉佩出神，所以，去，你不会是专门来看我的玉佩的吧？是呀，我是来告诉郡主，郎主要传王位给姬龙。啊！父王要传王位给龙哥，你觉得如何呀？可是父王当政好好的，他为什么要传位给龙哥？啊，我知道了，父王一定是要龙哥消灭西岐之后再把王位传给他。不管会不会消灭西岐，我只想问郡主，把王位传给姬龙，你觉得好吗？有什么不好吗？当然不好。郡主，别忘了，姬龙并不是你君父的亲生儿子。你说这话什么意思？我的意思是说，姬龙是捡来的，他是无父无母的孤儿，并非我们黑土人。再说什么？我看姬龙越长越像一个人。什么人？你的仇人。想到事情会变成这个样子，这一切都是秋娘不好，秋娘对不起你们啊，老爷夫人，秋娘对不起你们，对不起呀，老爷夫人。奶娘，奶娘。奶娘，龙儿，奶娘，你回来了。青姨，少主来看你了。是啊，奶娘，你可好啊？奶娘，您刚才哭过？没有，我哪有啊？您的眼睛怎么红红的呢？傻孩子，奶娘年纪大了，这眼睛一见暖风就会落泪的，没事，不用担心啊。龙儿，陪奶娘坐一会儿，奶娘有话跟你说。好啊。好啊。奶娘，什么事儿？龙儿，听说你要攻打西岐。那他们？他们呀。他们肯定是被少主打得落花流水，屁滚尿流。奶娘，那西岐呀，真的不堪一击。之前听说那姜子牙法术如何的高超，可是，一样被我打败了。因为他们不知道，我手中有一对龙纹枪，正是他们道家法术的克星，所以我双枪一出。他们法术完全没办法施展，我相信西岐很快就会被我们灭了。干什么呢？
哎呦，夫人，原来是您呐！哎呀，吓死我了！怎么了？做了亏心事了，把你紧张成这个样子？那我可不敢。不过，夫人，进来不说话。夫人，小弟有要事禀报啊。什么事儿？说。什么？狼主真的要这么做？如果一直让基隆这么立功下去，等灭了西岐之后，恐怕狼主真的要把黑徒的王位传给他了。是啊，夫人，所以你得赶快想办法。而且我听说狼主不止一次提过要把郡主嫁给他。如果真是这样，那将来我可就麻烦了。韩米奎，哎，在。我让你去查基隆的身份，你到底查得怎么样了？夫人，您别担心，属下刚才跟您说过了，我打算从奶娘下手。那你还愣着干什么呀？还不快去！诺，走。在这里偷听半天了，也该出来了吧。好，既然你不出来，那我就只好请你出来了。臭婆娘，没想到你的刀这么厉害，居然能扎进土里。我当是谁呢？原来是你这只猴崽子。我告诉你，何止是土里，即便是在水里、火里，我照样能把你挖出来。哼，我不跟你玩了，我走了。想走？臭婆娘，记招！本君可要给你立上一大功啊。谢谢狼主。狼主，这只猴崽子曾经和咱们交过手，如今他又出现在咱们平城境内，看来这姜子牙他们应该有所行动了。你叫什么名字啊？哼，小爷我行不改名，坐不改姓，我叫土行孙。那什么土行孙？你到我这儿来做什么？做什么？当然是查探军情了。你猪啊。嗯，这么笨还当狼主？呸！大胆，你居然敢骂我们的狼主是猪。我骂他怎么了？反正我今天是逃不了了，要杀要剐随便你们。哦，好啊，
既然如此，那就由不得你了。来人，在，拉下去，给我杀！诺，哼，走走。国师，申公豹，狼主离姬夫人，此人杀不得。此人是西岐的一员大将，如果让姜子牙知道他被抓，一定会想办法来救我。西岐只要没有了姜子牙，我们就可以不费一兵一卒攻下西岐。狼主，离姬夫人，你们觉得如何呀？这狼主，我看国师说的有道理呀。这夫人也这样认为。是啊，狼主。狼主，如今少主不是要出兵攻打西岐吗？狼主可否记得姜子牙曾经摆下的那个阵？这个土行孙也有参与。不错，他们那个阵法如此之厉害，我看正好咱们可以逼问这个猴崽子，让他把这个阵法的内容都一一说出来。到时候就算他们把这阵法练得再怎么纯熟，咱们也不用怕了。对呀，这真是个好。我怎么没有想起来呢？嘿，我说夫人，你呀，真够高明的呢。你这个臭狼主，我告诉你们，别做梦了，就算把我打死，我也不会说的。我们不会打死你，不过我也不怕你不说，因为我有很多刑罚。到时候我会让你求生不得，求死不能。二公子，这件事情你怎么看？哦，我觉得，二公子，丞相，天花怎么了？那个平城的姬龙又来叫阵了，还指名道姓的说要侯爷出去送死。啊？什么？这个姬龙真是太过分了。丞相，就由我前去应战吧。不，丞相，敌人武功高强，又有神兵利器，我的银坚宝戟可以抵挡，还是让我去吧。啊，这样吧，我想还是由我前去。丞相，可是那个姬龙指名道姓让我爹出战，如果我不去的话，我怕他会笑我们姬家无人。我看还是由我前去，何况我的天罡三十六式未必输他。二公子，你还是应该留在大帐里运筹帷幄，何必亲自出手呢？再说我也会三十六变，还是我去最好。杨将军，还是由我去吧。哎，好了好了，你们都不必再争了。我对这个姬龙充满了好奇心，但是如今侯爷还是坐在书房里头。是我担心我爹的身体，所以我让我娘还有小弟一直留在他身边照顾他，等我爹心情好一点了再问问看。不好了，丞相，丞相，丞相，大事不好了。小殿犬，什么事情不好了？有探子跟我说土行孙被抓走了。啊？什么？啊，土行孙被抓走了？那丞相，咱们现在该怎么办呀？这丞相，现在土行孙被抓，那姬龙又在叫战，还是让我先去应战吧。请丞相赶紧想办法救土行孙。主人，我帮你。不，你留下来帮丞相。哎，这样吧，二公子，还有萧天犬，你们留在府里好好的照顾侯爷还有夫人他们的安全。天花，在，你去通知李将军，小公子还有哪吒，好好的将军队重新整顿一下，这一次我们的敌人来头可不小。姬龙，今日我来与你一战。哼，
姬昌那老头不敢来，却是要你来白白送死吗？话不要说得太大，我杨戬也非泛泛之辈，不信你一试便知。哼，好，既然姬昌不敢来，那我就来一个抓一个，来两个抓一双。等我把西岐所有的人都抓了起来，看姬昌那老头他出不出来。好，看招。哎，你最好把你们阵法的奥妙说出来，否则你这鞭子可是不讲情面的哟。嘿，我都已经说了，你们要杀要剐随便你们，我是不会说的。好，你还真是死鸭子嘴硬啊。啊，看来我不给你动点真格的，你以为我是在吓唬你的是吧？你把皮给我绷紧点儿，我看你能撑到什么时候。怎么样？说不说啊？喂，我告诉你，你就是把我杀了，我也不会说的。这点伤，小爷我受得了。好，你敬酒不吃吃罚酒。金龙，我听说你并非黑土人，你只是那黑土狼主的义子。不错，我从小就是孤儿，是狼主他收留我的，那又怎样？那你可知道你自己的身世？哦，听你这么说好像你知道我的身世。说实话，我也不知道你的身世，不过我听说你的身世与那西岐的姬侯爷有很大的关系。你笑什么？我笑你在撒谎，你太幼稚了。你还想挑拨离间吗？你可知道我从小就被狼主他给收留了，待我如亲生儿子一般。他不但要将他亲生的女儿嫁给我，而且将来还要把黑土的王位传给我。像你们这种下三滥的骗术我听多了，你要是没本事的话就乖乖束手就擒吧。你三只眼居然这么厉害。哼，不过他已经受伤了，我倒要看看西岐还有什么能人。
土行孙，我来救你了。丞相。国师果然说的没错呀，留下一个就能引来第二个。堂堂的西岐丞相姜子牙果然被我们给引来了。既然知道我要来，为什么还不放人？姜子牙，别再做梦了，既然你送上门了，我们怎么可能放他走呢？对，现在我就把你拿下，相信我拿下你姜子牙，你们西岐就会全部投降的。来，看招。谢谢。